如此夸张的折叠异响，你还敢用吗？我是阿月，主观体验，只说缺点。握感方面，展开时的 Magic V2 确实够薄，但折叠时还是明显比苹果更厚。更令人担忧的是，将手机折叠操作时，异响非常明显，并且上方下方均有异响发出，这不得不担心长时间使用是否会加速手机的损坏。其他方面，指纹电源键手感也是非常松垮，波动有明显异响。外屏正面色彩观感没有明显偏色，带角度观看色彩观感略偏黄。内屏正面与侧面色彩观感均略偏黄，内外屏清晰度正常 1080P 水准。其他方面，手机马达正感中规中矩，手感生器音质不错，音量很大，不过大音量外放后盖还是会有轻微震动。手机处理器为第二代骁龙8领先版，在运行原神这款性能测试软件过程中发热很大，甚至略微有些烫手了，并且还有偶发的明显大卡顿。手机目前支持高刷吃鸡与王者，但手机发热较大时，王者帧率会锁帧至90左右，并且帧率波动明显。打开性能模式可以解除帧率锁定。就整个游戏体验来说 ，Magic V2 并不擅长游戏。续航方面，尽管220原神、8小时吃鸡、8小时王者均为高帧率下高画质设置，剩余电量 58%。虽然3小时均为外屏下测试，但在我上手过的手机中，续航表现也是非常出色了。拍照方面，主摄暗光场景高光表现还行，但暗部没有细节，背景虚化准确，近距离对焦准确。光线充足场景色彩观感略发白，较暗场景素质一般，变焦2倍画质没有明显下降，但高光压制表现不佳。变焦3倍至10倍，清晰度表现依然较好。超广角镜头素质尚可，但色彩略偏红。前置人像自拍表现较好 ，4K 60帧视频拍摄画面噪点较多，跑动画面有细微震动，整体色彩也明显偏红。系统体验方面，在极限流畅度上会有明显的卡顿掉帧，在一些主流软件体验上还是无法避免的采取了界面放大或者是强制左右分屏使用。总结一下 ，Magic V2 在一定程度上解决了折叠屏的厚重问题，但依然没有显著提升折叠屏手机系统的使用效率问题，并且在影像方面显然也无法媲美安卓旗舰手机的拍照能力。较慢的充电、侧边的指纹识别，包括无线充电、防尘防水，选择折叠屏就目前来说，难免就要舍弃一些旗舰手机应有的旗舰配置与体验，最终换来的可能是一台不怎么打开的折叠屏手机，这就是如今折叠屏的现状。尝鲜可以，常用不建议。坚持创作不易，感谢点赞关注，看新机缺点值得阅之一二。